继起源之后，这一次 Netmarble 又将带来一款新的石器时代手机游戏《石器时代 M》。这是石器时代系列的第二款手机作品。战斗方面虽然一样是回合制 RPG， 但这一次是比较接近原版的开放式世界，包括捕捉、击宠、击飞、前后排、技能、宠物忠诚度等等经典系统都被保留下来，也都修改成为更简便的模式。游戏甚至还准备了令人怀念的团队 PVP 玩法，以及运货等有趣的小任务。有玩过旧石器的玩家，想必很快就能够上手哦。